那这个耳机呢也是可以，这个耳机呢也是可以同时连接很多很多设备，像是我刚刚讲电脑啊、平板、手机啊，可以同时全部都连线。但是呢，你一次只能播放一台装置，你就不能一。这个耳机呢也可以同时多装置连线，像是我刚刚讲的有手机、平板啊、电脑啊。那这个耳机它可以，这个耳机是可以同时多，这个耳机是可以同时多台设备连线的，所以像是有手机啊、平板、电脑，我看，那这个耳机是可以同时多设备连线的，所以像是电脑啊、手机、平板，你可以同时全部连线，但是你一次只能使用一个装置来播放你的音讯，你一定要暂停，然后你才能到下一个。这个耳机是可以多装置连线的，同时，这个耳机是可以同时多装置连线的，像是你可以连接电脑间。这个耳机是可以同时多装置连线的，像是你可以连接电脑，你可以连接平板，你可以连接手机，同时连接。但是你要播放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暂停前面那一个，你才能播放下一个，它不会自动切换。就你要第一个装置暂停，第二个才能播放。